泥沙台风目前来到花莲东南方大约250公里的海面上，预计朝向西北的方向再转向西北西的方向往台东跟花莲靠近。暴风圈在上午这段时间就有可能逐渐接触到花莲跟台东的陆地，预计在晚间中心有机会从花莲或台东登陆，之后在明天的凌晨这段期间就有机会进入到台湾海峡附近。从这样子的时序图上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整个降雨的趋势上，从今天白天这段期间，主要的降雨应该会落在台湾的东半部还有北部这段区域，到了晚上之后会逐渐扩展到西半部，尤其是南部跟中部地区。到了明天之后，由于台风逐渐远离，加上西南气流或者是热带性低气压逐渐接近的影响，所以在南部的跟中部的雨还是会持续。所以从整个我们看一下在下雨的状况，目前来看的话，全大致上的下雨都还没有非常的明显，不过到了今天的话，气象局会持续发布豪雨特报，在上午这段期间，在宜兰、花莲跟台东就有机会出现大豪雨或超大豪雨的状况，到下午到晚上之后的话，高雄跟屏东也有机会出现大豪雨或超大豪雨的雨势。那另外在花莲跟台东，花莲、宜兰跟台东，甚至西半部南投以南的山区，还有屏东的平地，也有机会出现豪雨或大豪雨。其他地区也有机会出现大雨或豪雨的状况啊。所以雨势相当的明显，所以在请民众要尽量避免前往山区活动，尤其是要特别注意坍方落石、土石流及山洪爆发。那另外在风力的部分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目前实际上的观测的话，在兰屿一直有11级的持续阵风，在台湾东半部也已经有6到8级的强阵风出现。在浪的部分，目前在东半部也都有2到3米的浪已经出现了。另外在台东稍远的台东外洋浮标有8.4米的非常强的浪出现了，所以民众也要尽量避免前往海边活动。那在预测方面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，今天上午这段期间，主要的强风的区域会是落在花莲、宜兰、花莲跟台东这个区域，都有机会来到9到10级的阵风，尤其是在兰屿绿岛有机会出现11到13级的强阵风。在今天下午的时候呢，在包含在北部的地区，风力也都会逐渐增强到9到10级，甚至在夜间在登陆点附近的花莲或台东也有机会出现12到14级左右的强阵风。到了晚间的时候，全台可能都有机会风力有机会增强到9到10级左右。那提醒大家，整体风雨的状况正在逐渐加强，那也要提早做好防台准备。那最后我们稍微提醒一下，在南海的东沙岛海面的这个热带性低气压，那目前也不排除它有增强为台风的几率。不过因为目前的结构并不是那么的好哈，即使增强的话，也大概只是比较弱的轻度台风。那在这个热带性低气压在泥沙台风进入台湾海峡之后，会逐渐受到它的牵引，影响到台湾东南部或者是南部的陆地，会造成在明天下午之后另一波比较强的降雨状况。那之后随着热带性低气压通过之后，西南气流也会整个上来，所以还会延续数天的在南部跟中部比较强的降雨状况。以上资料由中央气象局提供。